欢迎收听华瑞投音观点。最近有在关注科技股或美光的朋友，看到股价一路上冲，心里是不是也有些不踏实？毕竟记忆体过去一直被当成最传统的周期性大宗商品，这波大涨到底是短期的泡影，还是这家巨头正迎来结构性的估值重组？先别慌，高盛与瑞银同步发布了最新的美光第三季财报前瞻，两大投行直接用底层的产业链数据向我们证明，常规记忆体价格不仅在加速走高，一场由长期合约与代理型人工智慧共振引发的算力大革命，更是正把记忆体从周期商品重塑为最稀缺的刚性防御硬资权。今天我们带大家一次看清这场算力大洗牌背后最真实的资金流向。要看清美光即将在几天后公布的这份财报底牌，我们最先要瞧瞧的就是这一次被高盛与瑞银双双给予极高期望值的供需与定价双重爆发。高盛在报告中指出，目前整个 DRAM 市场的紧缺程度正在向2027年进一步延伸，这项长周期的供需紧绷直接推动了常规存储定价在5月季度继续往上飙升。高盛预期美光在即将公布的第三财季财报中，其营收表现将会大幅大超预期，预计将比华尔街先前的市场共识高出大约 9% 的水准。同时，美光在第二季度与第三季度的营收指引上也将呈现出极其强劲的环比增长。而在最热门的高频宽记忆体战场上，高盛预测美光将会稳稳守住其大约 20% 的市场份额，并随着常规 DRAM 价格的超预期上阵，为整个公司的利润与毛利率提供极其饱满的上升动能。这种供需紧缺的持久性，宣告了那些认为记忆体景气即将见顶的悲观预期可以彻底终结了。在看清了美光短期业绩的亮眼 SAP 之后，瑞银集团的报告则帮我们揭开了这场记忆体估值重塑中最为关键的第一大核心武器，也就是长期合约的爆发式增长。大家可以试着想一想，在过去，记忆体价格之所以会像过山车一样剧烈波动，是因为客户们准是买涨不买跌，景气好时疯狂抢购，景气差时无情销库存。但瑞银指出，为了防范接下来直奔2027年的史诗级缺货潮，全球超大规模云端巨头与大客户呢正在改变游戏规则。美光在即将到来的业绩声明会上，将会向市场宣示多个全新的战略客户全期合约，而不是像上个季度那样仅仅展示单一的协议。这项制度化合约的普及，本质上锁定了未来的产能分配。瑞银预期，在不久的将来，全球高达 30% 的常规 DDR 存种产量都将被大客户们以略低于当前现货价的高位价格给提前锁定。这意味着存储大厂们不需要再担心未来的降价风险，这在财务上彻底平准了周期的波动，为美光脱离大宗商品估值，迈向软嵌式的轻资产经常性收入估值模型奠定了最坚实的制度安全垫。与此同时，另一股由硬体技术演进引发的结构性通膨力量，则来自于瑞银在报告中首度高度推崇的代理型人工智慧对存储需求的降维打击。很多朋友可能会问，代理型 AI 与我们现在用的常规聊天 AI 到底有什么区别？简单来说，常规 AI 需要你问一句，它答一句，它在运算完之后不需要保留太多的记忆。但代理型 AI 则是一个个能帮你自动执行复杂长路径任务的自主代理人。为了在长时间的自主运行中实时记住所有的上下文对话、代码和决策路径，系统必须在底层调动一个极其庞大的数据缓冲区。这在计算机科学中被称为键值缓存。瑞银在报告中一针见血地指出，随着代理型 AI 在终端设备和伺服器中的全面普及， KV 缓存的容量增长正在以惊人的速度转化为整个计算系统最核心的硬体瓶颈。如果没有足够庞大超高速的 LPDDR5 或 DDR5 记忆体来承载这个巨大的缓存，再强大的 GPU 晶片也只能在原地前等，发生严重的数据赛车。这项底层物理学的制约，直接把记忆体从单纯的配角地位推向了决定 AI 系统好坏的核心硬体分水岭。华瑞认为，高盛与瑞银昨日密集发布的这两份前瞻报告，用最真实的长期合约锁定率与 KV 缓存数据，为我们揭开了全球半导体板块下半场重组最真实的底牌。这宣告了全球记忆体产业正在跨越其诞生以来最为典型的一次去周期化与结构性重组。
市场长期以来惯性的用个位数本益比去打折计价美光，却忽略了在 HBM 晶圆高消耗以及代理型 AI 刚性需求的双重欺压下，产能已经失去了快速扩张的物理可能。当高达 30% 的产量即将被合约锁定，这本质上是在将美光重置为具备强大定价权与高资本回报率的科技蓝筹。而在代理型 AI 方面，华瑞认为 KV 缓存成为最大瓶颈的事实，说明 AI 建设正从算力争夺向着频宽与容量重塑过渡。随着这种物理瓶颈在2026财年下半年的进一步扩大，传统上被市场忽视的 DDR5 产品，其溢价空间将会迎来惊人的释放。这将会推动全球主权基金和最敏锐的跨国长线配置资金，在未来几个季度内持续将资金向着具备高阶存储技术、拥有大客户战略合约保障的日韩与美股存储龙头进行重组，进一步抬高其估值中枢。当然，在我们乐观看待记忆体产业上行空间的同时，专业的研究报告也提醒我们，必须防范转型期可能面临的双向风险点。第一个关键风险在于新产能建设与先进封装在实质执行层面的技术良率瓶颈。高盛指出，高端存储的生产涉及极其复杂的材料与封装工艺，如果美光在下一代制程转换中的良率提升速度不及预期，将会拖累其出货时程，进而延迟利润的兑现。第二个风险是传统消费电子出货在下半年的季节性走弱。报告中提到，如果通用存储产品在传统消费端的去库存速度慢于预期，虽然有 AI 伺服器需求的强劲拉动，但短期内通用 DDR 的合约价依然可能会承受阶段性的下行压力。华瑞认为，这两份在财报季前夕发布的前瞻报告为我们梳理了最真实的资金底牌。这并非一场无序的炒作，而是一场由长期合约平准波动、KV 缓存确立刚需以及产能吃紧直奔2027年所主导的结构性跨越。对于投资者而言，要想在这场记忆体大洗牌中看清底牌，做好不对称的防御配置，我们的操作焦点绝不能只看名义晶片指数每天的涨跌。在接下来的几周里，大家密切盯紧两条实务线索。第一是看美光即将在几天后发表的季报中，其实际披露的战略客户合约的平均期限与锁定定价结构，这将最直接验证其抗周期防御的成色。第二，则是密切关注在代理型 AI 的最新客户评估中，各大超大规模云端巨头对高阶 DDR5 存储的实际采购订单流速。看懂这两项高密度的产业硬指标，我们才能在宏观流动性的剧烈拉锯中理清头绪，找到最安全也是最稳妥的跨资产防御与避险路线哦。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感谢各位的观看，希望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启发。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内容，欢迎追踪华瑞。若您对加入华瑞有兴趣，或是想要与我们进一步联系，欢迎随时与我们联络。